心声的时候了，一二三，刘亦菲，欢迎来大连，我爱你。啊，真的好可爱！我要说那句话，嗯，叫什么？爱过。奶们老带亲了。对的对的，你们明白意思对不对？我不是东北人。对不对呀？对。对是什么意思？你可以懂吗？对对对对。对对。你们觉得电影《第三重爱情》好看吗？好看。你们打算看多少遍？无数遍。十几天大话说的呀。打算看多少遍？再去电影院看，你们会推荐给你们身边的亲朋好友吗？会。谢谢大家啊！啊，刚刚就已经第一时间推荐过了。记得写影评啊，乖亲们。好。你们乖吗？乖。好，那现在我们也代表所有影迷的心声，我们有请大连万达影城开发区店的工作人员送上金灿灿的大麦，这也是我们对于亦菲以及电影《第三重爱情》的真心祝愿，一起来预祝电影第。